这个制作真是太有创意了，折叠起来是一张实木大沙发，展开则变成一张实木双人大床。不仅使用起来简单方便，对于空间的利用也做到了极致，即使是小房间也能因此变得宽敞无比，实用性超强。接下来就把制作过程分享给大家。只见师傅先是将木板切割成合适大小的木方，再将木方表面全部刨平整，紧接着将其切割至合适的长度，在切割好的木方表面画好标记，然后沿着标记线条进行切割。再次将木方表面全部刨平整，接下来就可以把它们组装起来了。整个框架将以榫卯的方式组合在一起，大家注意看视频操作细节。至此，整个框架就组装好了。接下来开始组装成板。将边角处理光滑。接下来将荷叶安装上去，最后再喷上一层环保清漆，不仅可以增加光泽，还能延长使用年限。这样一款结实耐用的实木折叠沙发大床就大功告成了。怎么样？如果满分10分，你会打几分？大家觉得还有没有可以提升改进的地方呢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每天分享更多创意制作，我们下期再见。